看完拜托了冰箱，网友纷纷喊话蔡徐坤赶紧和谢娜解除师徒关系。最新一期的拜托了冰箱请来了当红小鲜肉魏大勋，其实以前对于魏大勋的认识并不多，记忆中每次看到他貌似都是傻傻的笑，不过这一期的拜托了冰箱却让我们认识到了一个更为真实的魏大勋。那么有多真实呢？他在节目中居然无底线的自黑，将自己的抠门本质暴露无遗。据说井柏然也曾经在自己的微信朋友圈中评价他是娱乐圈最抠门的男演员。不过倒也不是所有人都讨厌魏大勋，至少宋小宝就觉得魏大勋很不错，甚至表示自己要成为像魏大勋这样的人。宋小宝说，魏大勋虽然有点小气，虽然有点抠门，但是人很真实，活得没那么累。宋小宝的这段话也可以看出娱乐圈公众人物的不易。宋小白虽然是喜剧演员，整天嘻嘻哈哈的，但是看得出来，背的里应该也承受了不少的压力。不过魏大勋抠门也是看人的，这个和王源小弟弟一起出去吃饭都不愿意付钱的男人，居然也有让他破费的人。这个人是谁呢？正是他的师父谢娜。何炅出来爆料说，魏大勋对谁都抠门，都小气，但是唯独对他的师父可是从来都不小气的。只要谢娜的微信红包没钱了，谢娜就会给魏大勋发信息。这个信息的内容一般就是，大勋啊，咱们见一面吧，谈谈怎么解除师徒关系的事情。没想到天不怕的不怕的魏大勋一听到谢娜的这句话立马就怂了，然后就赶紧给自己的师父发上红包，还要讨好师父，钱不重要，都是一些心意，再给我一个机会。看到魏大勋被自己的师父这么恶整，就有不少网友开始担心自己的爱豆蔡徐坤了。要知道蔡徐坤可是刚刚山拜了谢娜为师啊，不知道谢娜以后会不会用这一招对付蔡徐坤呢？甚至有不少人开始喊话蔡徐坤，让他赶紧和谢娜解除师徒关系，要不然以后可就真的被套住了。当然这只是网友一个善意的玩笑而已，咱们的太阳女神娜娜平时对于自己的徒弟还是这么照顾的，要不然抠门如魏大勋也不会心甘情愿的双手奉上红包了。而且那另外的一个徒弟杨迪，谢娜也是各种照顾，经常带住他一起上节目，杨迪也经常送特产等好东西给谢娜，看得出来师徒关系也是杠杠的。相信得到娜姐照顾的蔡徐坤，就算没事儿被骗两个红包也会心甘情愿吧。